吃捏捏见过没有？它是馒头，不是真的捏捏啊。没有，我也是，你竟然养姐妹。OK。有小宝想让我测评的草莓牛乳馒头，我买回来了，49.9元到手3盒，每盒里面有4个，也就是说平均每个馒头要4块1毛6。这样一对比，西贝3块9，还给你蒸好端上来，好像也没那么贵了。商家宣传说是用的安佳黄油，我看了下配料，黄油的含量大于等于0.1%，已知每个馒头大约重50克，也就是说每个馒头最少需要0.05克黄油。可能有人对0.05克没有概念，我拿筷子随便挑了一点黄油，就是0.7克。那我这么多黄油够做14个馒头了，蒸出来之后看上去奶乎乎的，确实挺治愈的。我们来尝一下这4块多一个馒头味道怎么样。说不上难吃，但也不如普通的馒头好吃，不软和，草莓果酱也不是很多，全部集中在中间这一层，馒头有点嚼不烂，像是在吃纸。如果你有钱没地儿花的话，买几袋回去吃着玩也是可以的。综合评分4分，不推荐，不上橱窗。